这只小奶狗长大了，小的时候是这样的，干瘪干瘪的，以为活不了。结果这几天你们看，花球不让看，赶紧给它放回去，一会儿咬我腿。小奶狗还没有睁眼，但是油亮油亮的，还是一个小狗好养。我碰了碰，它就不干了。来检查检查，花球平时挺温顺的，就是现在谁碰它的狗都不让碰，我还是可以摸的，别人几乎就靠近都不行。你出来我看一眼，肚子鼓是长的，又回来了，怎么就不让碰呢？啊，就得碰你是吗？呼噜呼噜你乐意，呼噜小狗就不行。把我赶出来了，我上哪儿啊？我看你上火了，给你擦擦吧，行吗？我给你擦擦眼睛，你别咬我。来，过来呀，找个亮的地方我看看。就是吃的太咸了，等着我啊，我去拿块纸去，擦擦眼睛，看看都没人管你，他们就知道喂你。吃这么咸的东西，然后又不给你擦眼睛，都糊满了，不疼吧？没擦干净，哟呵，干净了是不是？那我走了啊，我得去看小豆苗了，你自己好好看孩子吧，我中午再来看你，回去吧，看孩子吧。